1965年，在湖北江陵望山1号墓出土了一把宝剑，只是轻轻一划，便划破了20多张宣纸，甚是锋利。后经证实，这把剑就是当时越王勾践的用剑。这把宝剑究竟是用什么材料制作的？为何2500多年过去了，却依旧那么锋利呢？越王勾践的这把宝剑诞生于春秋晚期，并且出自铸剑大家欧冶子的手笔。据传，他这一生只铸造了8柄宝剑，每一柄都代表着一个传奇故事，因此每一柄也都名扬天下。越王的剑就是其中之一。这把剑的剑身长55.7厘米，剑柄长8.4厘米，剑宽4.6厘米，正面刻着越王勾践自作用剑8个铭文。出土的时候，整把剑不仅锋利如故，而且完全没有任何锈迹。有网友猜测，在古代，铸剑师为了铸造性能更加优良的剑，会人血或动物血烧炉。越王这把剑